虽然说我觉得拍这个影片真的会没人看，不过还是弄一下好了。刚刚看那个别人玩莱茵的影片，突然发现那个莱茵的锤子音效改过了，正常的音效应该是这样子，就是会有那种打击的感觉。对，正常声应该是这样子，我觉得不看。对，会有那种打击的感觉。对。就是会敲到东西的那种感觉，正常是这样子。然后，莱茵有几个造型是拿着斧头的，血魔跟黑魔，还有一个杀戮镜，就拿着那种类似双斧的那种。好，我们现在出去换造型。按出。莱茵我刚刚看的就是那个影片，它是用黑魔造型，然后敲下去的声音呢，会有那种劈砍的声音。对，我们再进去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莱茵这个造型是拿着斧头，对，然后以前呢是敲下去的声音还是一样，现在是，可以听得出来有那种。好像斧头切过去的那种声音，对，我觉得这个改动还蛮喜欢的，还蛮喜欢的。因为以前在用这个造型的时候就觉得，斧头敲下去怎么是这个声音？然后这个不知道什么时候改的，就是现在会有这种敲下去的声音。敲下去的是那种敲下去变成那种劈砍声音，真的还蛮爽的。那来看一下这个杀戮镜的造型有没有改好？应该是也会有。这个更改音效真的不知道什么时候改的，完全没发现。那杀戮镜的话是这种半月形的斧头吧，应该是这样讲。我们看看，哦有，杀戮镜的造型也有。那它改的跟那个黑魔是一样的声音，觉得对，这样砍下去真的有差，真的有差，还有那种感觉的问题，对，变成真的在砍了。虽然说伤害不会比较高，可是那种声音有改，就是觉得很爽。然后加上近期 Meta 改动，现在的阵型很多元化，不像上个版本，妈4个字都不说了。可能也会因为这个改动，之后可能还会再继续玩莱茵吧。对，我3、4季的时候都拿莱茵在玩，然后第5季开始之后就开始对，玩别的。不得不说，莱茵真的是一个很吃观念的角色啊！就一个小小的发现，分享给大家，拜拜。